too romantic for me, like in a movie. Hello, Jessica, 我是你的 Kelly。来不及再轰轰烈烈，就保留告别的尊严。我爱你不后悔，也尊重故事结尾。分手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，何来亏欠？我刚给就敢心碎，镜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，在喝彩流着泪，声嘶力竭。离开也很体面，才没辜负这些年。再见，不负遇见。